气象看大爱，陪您聊天气。大家晚安，我是林秀。今天清晨辐射冷却影响，看到低温方面，在新竹苗栗只有4.2度、4.7度，这里都算是比较靠近山区的平地。而新北市5.9度，不过看到台北气象站今天最低温是12.2度，所以这波冷空气强度还是维持在强烈大陆冷气团。东北风偏强，沿岸一样要小心，可能会出现8级左右的强阵风。到了明天白天，冷空气就会开始慢慢减弱。明天到星期六，各地白天大多是晴到多云，阳光一出来，温度会快速回升。降雨方面，大环境水汽偏少，不过会有一点点些微的变化。明天到星期六，各地晴时多云，只有在东南边会有一点水汽，所以在花莲、台东还有东南部的恒春半岛会有一点零星降雨。星期天开始，大环境变得更干，各地天气稳定，日夜温差大。温度方面，明天清晨还是有大陆冷气团，再加上偏干辐射冷却比较明显，低温在台南以北还有宜兰花莲局部低温都可能会在12度或者更低。白天会感觉明显回暖，北部温度回到18到20度，中南部有23度左右。不过要注意，明天晚上还是会有辐射冷却影响，所以温度偏低，日夜温差有9到10度。低温特报方面，看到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，辐射冷却比较明显，在新竹苗栗局部可能有6度，甚至有局部再低个1到2度的低温出现，都要特别注意保暖。15八公里抓气象重点，今天晚上局部下探6度，甚至更低。明天白天就会有感回暖，不过明天晚上一样温度会偏低，早晚都要注意保暖。明天在东南部还有恒春，偶尔可能会下点雨，而在西半部空气品质会比较差，包括了北部、中部还有南部，高雄、屏东都是橘色提醒，过敏族要多多注意。还有冷空气还是偏强，3000公尺以上的高山有零星的降雪机会。如果到高山活动，要特别注意的是雾凇、路面结冰或者湿滑。接下来看明天各地的气象属性。